大家好，我是橙子。今天看到市场上有新鲜的无籽毛桃卖，买了6块钱的。这个也有干的卖，但是我觉得干的没香味，新鲜的特别香。把它洗干净之后放到锅里面，先煲半个小时，把味道煲出来。我打算用这个汤来做个白切鸡。这里买的是半只果园鸡，现杀的那一种。还买了点金针菇、香菜、葱，买了1条辣椒，还有袖珍菇，一起煮一个鱼头。买了1小边鱼头，老板已经帮我切好啦。上次我买了一个青菜不认识，大家说是萝卜苗，其实这个才是萝卜苗。今天的萝卜苗好嫩啊！无籽毛桃已经煮了半个小时了，已经出味道了，非常的香。把鸡放进去，然后把腐末撇一下，放2片姜进去，转小火煮个10分钟左右，然后关火给它焖着，把鸡焖熟就行了。我焖了有20分钟，如果鸡比较大就煮久一点。鱼头洗干净之后放点盐跟多一点料酒，给它腌个10到15分钟，然后再给它清洗干净。这个是卖鱼的老板告诉我的，他说这样腌一下鱼就没那么腥。锅烧热，放油，把鱼头放下去煎，煎到2面金黄。放一点花椒粒进去，给它炸出香味，再给它捞出来，主要是怕小孩子吃到。放姜、蒜、葱白炒一下，喜欢吃辣椒的可以放点辣椒。放生抽、蚝油、盐、胡椒粉调下味，味道可以稍微调重一点，因为等一下还要焖蘑菇的。锅里的配菜随自己的喜好来放，我是很喜欢放豆腐或者菇类的。鱼头煮5分钟左右，煮入味了就可以把它转到砂锅里面去了，再煮5分钟。放辣椒、葱、香菜，点缀一下就可以了。这里面的蘑菇真的超好吃的。起锅烧油，放蒜头，把萝卜苗炒一下。放点生抽跟盐就可以了。今天的萝卜苗很嫩。白切鸡的蘸料就是沙姜、生抽、香油。无籽毛桃煮出来的白切鸡带着奶香味，皮脆肉滑，喜欢的小伙伴们可以试一下。